不喝。Hello， 大家好，我是三个字 Songus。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被打呼声给困扰过？自己有没有打呼，通常是很难察觉的，毕竟要自己睡着了之后才能够打呼嘛。通常会意识到自己有类似大象吼的可怕打呼声，都已经是惹怒了身边一起睡的人了。像我在大学时住的是4个人一起睡的宿舍，但是刚好4个人都是会打呼的，所以就是谁最晚睡谁倒霉，你要忍受着其他3个人共同演奏出来的打呼声睡着。但为什么我们会打呼呢？为什么要影响别人睡觉呢？这就要从我们的解剖构造开始说起了。影响我们打呼最主要的构造就是图上的这几个部位，分别是舌头，红红很大条的那一个，还有会厌，它在你吃东西的时候会把你的气管给挡住，避免你呛到。那再来呢，就是软腭，软腭可能比较多人不知道那是什么，它其实是在嘴巴打开的时候里面垂掉的那一颗。那你吃东西的时候，它可以避免东西跑到你的鼻子里面。那最下面的那个通道呢，就是我们的呼吸道。那角色都说明好了，我们就可以讲解故事了。在正常呼吸的时候，你的呼吸道是非常广阔的，空气可以自由进出。但是会打呼的人，他们的软腭、舌头还有会厌都会过度的放松，或是因为肥胖而让他们过度的肥大，使他们在平躺的时候会自然的下垂。而这样的下垂呢，就会刚好堵塞住呼吸道，让你在呼吸的时候，因为空气撞击到软腭，进而发出的打呼声。那要是下垂的太过夸张，让整个呼吸道被挡住，就会让你的呼吸被终止掉，进而发出这样的声音。那讲到哪些人是比较容易打呼的，大家第一个想法肯定就是过胖的人。就像前面所说到的，只要睡眠时呼吸道被堵塞住的话呢，就容易发出打呼的声音。而过胖呢，就让你的会厌、舌头和软腭比较肥大，更有可能堵塞住呼吸道。但我相信大家身边也遇过不少瘦瘦的人，他们其实也有打呼的问题。就举我前面那个宿舍的室友来说好了，4个人都会打呼，但其实其中1个人算是标准身材再偏瘦一点点的，但是他打呼起来也没有在跟你客气的，要多大声就有多大声。因此肥胖肯定不会是打呼的唯一主要因素。所以还有一个说法是说呢，习惯用嘴巴呼吸的人更容易会打呼。大家可以很简单的做个实验，你现在单纯试着用鼻子来发出打呼的声音，像是这样，和你张开嘴巴去呼吸，去尝试发出打呼的声音，像是这样。应该会觉得张开嘴巴时容易许多吧？这其实就是因为张开嘴巴的时候，你的舌头和其他肌肉会往呼吸道那边移动，同时你的软腭也会往后跑，营造出一个容易打呼的环境。所以有些医界的人会让患者训练不要用嘴巴呼吸，进而去改善打呼的情形。那以物理治疗师的角度来看的话呢，会可能与上交叉症候群有关系，也就是因为我们长期驼背的姿势，而让我们后颈部的肌肉过于紧绷，胸前的肌肉过于紧绷，而同时呢，我们后背的肌肉变得无力，颈部前面的深层肌肉会变得无力。那也就是我们颈部前侧肌肉的无力，让你在睡眠的时候容易下垂到堵塞住呼吸道，让你发出打呼的声音。那这或许也可以解释为何现代人的我们打呼的情形却是越来越常见吧。